大家好，喜欢我们的射雕群侠传，那今天我们来讲最新的角色排行榜。那其实老实讲，这个游戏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们台服刚出的时候，陆版那个时候开放就大概已经有大概那个四五个月的时间。其实那时候大佬就有把当时的旧版本，有把一些角色，然后做了一些 T1 到 T4 的当初的一些角色排行榜啊，还有一些人物的分析。那其实老实讲，这个游戏的角色它的强度分析并不是绝对的，因为它这个游戏其实有很多搭配法，某个角色单体特别强，但是它跟别人搭配可能会搭不起来，那有些角色可能看起来很弱，但是搭配起来会变得很强。那所以这个游戏它当初把它的一些角色分类的话，它是以比如说角色的技能啊，或者是它搭配的方式啊，或是当时的一些主流队伍的一些实用性搭配，然后综合起来以那个某些大佬们他的观念认知，然后去做一些强度排行。那其实我讲，目前台服已经开放快三个月了嘛。那陆版目前其实也开放了很多新角色，像比如说当初介绍的张三丰啊，然后余延州啊，这个最新的开放。那比如说像上次何竹道，然后一些那个皇赏，那比如说斗九生这些那个以前旧版本还没有开放的时候，那目前到现在开放了至少大概有十支的新角色吧，像那个黄药师啊、郭襄啊，这些都是。那所以当时可能有一些旧版本的一些老的一些强的角色，那其实老实讲，这些新角色加进来之后，整个的排行都会被打乱，因为某些角色可能搭配性很强，那某些角色单体的辅助很强，那某些角色单体的攻击很强，那所以那个我们目前陆版大佬如果常去逛吧的话，应该看得出来，大概比较多两个大佬们去做分享，一个是那个放羊大大，那一个是我们的 S 大。那我们 S 这个排行是我们 S 大那个以自己的观点去做排行的啦，那不见得客观，那因为他是比较主观，就是以大佬们的他们一些比如说常打一些世界之地啊，或者是目前的现有环境，那陆版目前又有在开放我们的那个秘籍已经开了嘛，又有开放经脉，所以这个游戏之后就会变得比较复杂，那所以没办法说每个角色，然后每一个分就是经脉啊什么都去做实测，所以这个是以他的想法跟以他的观念，还有以他的经验，然后来去做的。那至少那个目前是大佬们那个嘛实测出来，所以也不是实测出来，大佬们的观念跟经验来分享，所以应该是不会差到太多。当然有一些角色我看了我也是觉得说，他怎么会是这个地方？那有些角色怎么感觉有点被低估这样子？不过也没关系，反正就先大概看一下。那基本上应该是不会差到太多。因为大佬们这样常玩，而且那个他们平常也会做一些实测的一些那个去模拟啊，或是看哪个队伍的搭配法比较强。其实之前有一些有趣的搭配法都是从他们大佬那些角色都已经齐全，然后满赚满火这样去测会比较有可信度这样子。好，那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下我们 S 大来分享的，他一开始是把我们现阶段目前陆版所有的角色，把角色分成 T0 到 T5 这样子，那 T0 最强 ，T5 最弱这样子。那他不是不见得是以那个角色的单体技能啊，那有些可能他觉得难配，可能他比较角色很冷门很难配，所以他就比较放后面。不一定是那个角色不强，单体不强，只是说稳定度可能没那么高，那或者是说玩起来的那个比如说速度的要求，或是练度的要求要比较高。那所以他就把它排的比较后面这样子，不见得是角色不那个弱，而是因为可能是冷门或者是不稳定这样子。好，那他之后还有再把我们目前之前的一些早期版本是三大主流嘛，那之后又加了很多新主流，那这一次张三丰跟余连州又几乎打乱了所有以前的一些生态，那又会产生一些很有趣的一些队伍这样子，那他又把他一些主流队伍分成 T0 到 T2， 那如果没有分到的话，基本上就是一些非主流。或者是一些比较个人喜好的队伍杂队啊这些，那他就没有把它放在上面了这样子。好，那总然那个来快速来看一下好了，其实他没有讲为什么，那他也没有讲原因，那就是大家可以参考这样子。好，那现在看我们的大佬，他 T0 嘛 ，T0 他总共放了四支，一个是小龙女，然后再来是张三丰，然后周伯通跟欧阳锋。基本上张三丰那个陆版才刚开嘛，大家都很多大佬们都来测试，那测试结果发现好像还不错用，那有些人觉得好像还好，但是大佬们其实测起来好像还 OK 这样子，那好像还没有他的一个专属流派，到时候等大佬们如果有实测出来哪个流派的话再来看一下。那周伯通真的不用讲了，周伯通基本上我看到现在基本上他是属于舰队以外几乎每个队伍基本上必放的啦。周伯通大概就是上位版的小招，这个游戏的捕尸很少，只有三只小招，周伯通跟马玉，基本上马玉没有复活，所以他马玉大概就只能当一个半捕尸的状态，
捕尸基本上一个要会补血，一个要会复活，大概才能上一个称职的捕尸。那小招是基本上这个游戏每个人都有，而且大概几乎每个人都必练，因为小招基本上复活真的太好用了。那周伯通的话就是上位版的小招，他会群体复活啊，然后还有一些减伤那些。其实周伯通到时候出来的话，应该是人手一只啦。那 T 0的话没话讲，搭配最强的捕尸没话讲就是他。那张三丰的话，大佬们测出来结果还不错用，那他也把他放在 T 0的角色。那他自己应该可以搞一个那个有趣的队伍这样子。那小龙女没话讲，小龙女基本上可以说是我们虽然说台服已经有，但是台他的技能目前大概都是以跟阳光配为主了。小龙女基本上反正杨过小龙女不会只有一个人啦，基本上像小龙女跟郭襄很配，所以基本上小龙女在带杨过起来啊，或者是杨过单那个单坦或是点杀队很强，那基本上小龙女还是跟他配这样子。那小龙女强的原因也不用讲了，就是降怒跟降甲啦，这两个是尤其是降怒，这个游戏打到后来其实不见得是比拳头大，有时候是比你控制的好，让人家放不了技能，其实你也就赢了这样子。所以基本上不一定说攻击力才是最高的那个要求。那小龙女基本上她很强，就是降怒是她的最大的那个，可以对全体 80% 造成降怒，应该是她最大的吃饭的家伙。那还有一个降甲的效果，然后增加那个伤害这样子，所以小龙女还不错，而且跟杨龙搭配起来真的是非常强力，所以他把它放在 T 0角，简单来说就好搭了。而且高速的小龙女先手降怒真的是让人家不能做事情，就很痛苦这样子。好，那 T 0的另外一个就是我的大毒队，我们的欧阳锋。那欧阳锋其实在好像当初毒队以前最早以前旧版本的时候，减伤毒有曾经最早以前一开始最强的是舰队。然后再来等那个周伯通出了之后，就变成减伤毒就比较强。然后之后双爪队起来之后，毒队感觉有点示弱。那目前张三丰起来之后，他又那个毒队现在又开始一个新的流派这样子。所以其实不管是毒队啊、献祭啊、杨龙配啊，其实都有很多分支流派，因为现在角色真的太多了。所以之后会可以介绍一下大概以前的主流，然后分成后来有几个流派。其实老实讲，舰队其实以前是纯舰队，现在变成混搭舰队。毒队以前是减伤或是防御毒，那现在慢慢开始又要变成暴力毒跟一些强势毒。我们的毒队不一定就是要走防守路线，我们毒队也可以主动去攻击人家，不一定要就是完全是搞防御型的这样子。那杨龙看以前是搞献祭，然后现在是搞控怒这样子，所以其实这个流派都慢慢有在转变了，看就是版本的不同，就是那个强度的不同这样子。那欧阳锋就不用介绍啦，我们毒队的大佬。那基本上毒跟他有关的基本上就是强嘛，那大概就是中毒啊，然后毒队增伤这样。因为毒最好的就是他不吃减伤，那他也不吃增伤，他只吃中毒增伤跟中毒减伤。那所以基本上如果你的护甲再高，对我们毒来说都没什么差别，那什么那个隔挡啊那些那个都没什么用。所以基本上毒队的毒如果你够力的话，其实毒是真的还蛮，而且可以叠加。那上毒如果有求千仞的话，又可以那个多上毒，所以其实毒来说然后加赵敏可以降攻啊，然后降那个吸血啊那个治疗效果，所以其实老实讲毒的效果真的蛮好用的。那之后也有化瘀去克制我们毒队的一些那个效益，所以毒队到后来他的分支流派也很多这样子。那欧阳锋他也把他放在 T 0角色。那其实欧阳锋单体本身自己也不强啦，你叫他去跟周芷若 PK 他也 P 或跟杨过 PK 他也 P 不赢，但是他的 AOE 来说真的非常高，毒队的 AOE 真的非常强力。毒队的那个像比如说我们15回合结束之后，就是以总伤害为主，那毒队的总伤害基本上会都是蛮高，都是在毒盾上面这样子。好，这就是我们四支。那在 T1 角就是我们的天竺生，不用讲，那个被上盾啊，被动晕眩啊，然后又可以那个回血这样子。天竺生基本上我真的觉得他的效益比周芷若还强大，所以天竺生即使以后有红七公或那个，我还真不一定会换天竺生下来。所以天竺生真的可以，如果你是毒队的玩家，真的可以强制的练一下这样。只要他还没有被改弱之前，其实现在的强度来说，我真的觉得他非常好用这样。然后再来是杨过，我们杨过基本上不用讲了啦，杨龙配那个小龙女都 T 0了，杨过一定是那个 T1 以上。杨过全格挡极限杨过真的是没人那个没话讲，然后他又有控可以点杀可以控制，之前跟人家打的时候杨过随便一掌就一个这样子。然后再来是余连州，那
还没有开放，但是于连州这一个家伙他会变成一个掌队的一个崛起的一个关键这样子。那之前有介绍过，可以看他技能，其实真的很强，专门杀后排，然后有一些很有趣的技能这样子，然后可以打两次，就是有机会可以打两次。那比较好奇的是他把张无忌放在 T1 啊，真蛮好奇的。张无忌基本上因为他是掌队，所以我在想说他那个大佬把张无忌放在 T1 会不会是因为于连州的起来，那之后可能掌队的一些 buff， 像比如说郭靖那些掌队 buff 起来之后，张无忌他的一个优点是轻怒啦，基本上他的 很有趣的东西只是他轻怒的效果，他轻虽然说几率比较低，但是他基本上你打全体可以轻怒，只要轻怒的话基本上就你就这回合就等于是废掉了，然后他又不会被男性侠客那个击杀这样子，然后他的也可以免疫石化跟那个冰冻这样，然后他的如果你是练倚天流的话，其实他的那个伤害其实也是蛮高的，所以他是把张无忌放在 T1 的啊，可能是因为掌队的崛起吧。要不然张无忌其实老实讲，一般都是给早期旧版本都是给舰队外挂，要不然就是当倚天的主输出这样子。下传周芷若到前中期，即使到中后期都有他的一席之地。那本来他到后期开始抓不死人之后，一般都会那个太换下来。那自从皇上起来之后，他又顺势带起一波松爪流这样子。但是周芷若不管怎么样，这个游戏都叫《芷若群侠传》的啦。基本上周芷若再怎么烂，不可能跳到 T2 以下。周芷若这个游戏真的太强大了。那没话讲 T2， 其实我觉得他可以放在 T1 的，只是说 T1 可能是一些比较有代表性跟强度的，而且到后期段是很强的角色。那周芷若可能到后期之后，可能你只要抓不太死人，大概你就没有办法击杀回血，大概就落赛了这样子。那一样的，再是皇上，皇上跟他差不多，反正双爪队的两个那个主力，那一个抓，一个是那个增加主角的一些回怒这样子。那赵敏放 T2 很合理，赵敏其实
很多人，比如说你不玩毒队的人很，其实都不太理会赵敏。其实赵敏前期真的是够烂的，那他到后期之后真的非常强力，他的毒，他的技能真的是好用，他的降攻降疗那个真的是非常强大。被我坏一坏。这个游戏到后期哦，像比如打到现在哦，其实补血的效益真的是太高了，而且很多角色吸血，像那个林朝英哦，吸真的是痛苦。然后那个周芷若也是，击杀回血是吸血也是够痛苦，所以降35%，开场的时候啊、他又可以降那个攻击嘛，开场的时候又再直接降疗35%，所以降疗真的这个。这只角色真的是赵敏，真的非常在毒队来说真的非常的实用，所以赵敏可能毒队基本上赵敏欧阳锋是必备的，所以赵敏基本上不会太弱，所以他还是把他拉到那个 T2。然后在小招刚讲过了，周伯通的下位版，那小招没话讲，会复活，然后补血又强大的那个技能，然后洪七公，然后啊黄三女基本上大限技才用到，那大限技的话，他的攻击真的非常够，前提是很难养。然后因为这个游戏齁，难养的有两只，一只是小龙女，一只是黄三女，这两个家伙它不会出现在那个我们的那个荣誉榜那边，你没有办法用换的啦，你只能用那个小龙女还好一点，你用活动的那个还可以换，黄三女是连换都没得换，你只能就是神话底保底抽或者是那个，所以取得会比较困难一点。那但是它的攻击力在献祭来说真的是蛮强大的，它的那个献祭的一些那个技能来说，其实我就忘记他技能，因为大献祭流真的是只有大献祭流会用到他啦，其他一般都比较少用到，这样子增加自己的技功减伤啊，这些还不错。如果你是大献祭流的话，基本上必备。好，那洪七公也不用说了，洪七公我们毒队未来的减伤毒就是靠我们的洪七公，他那个减伤15%好，真的是强，那个守护他还可以帮忙那个提供守护，免除分担一些那个受伤之外，最重要的是这个啦，在场的时候减伤15%啦。减伤毒最大的关键就是洪七公嘛，那所以洪七公跟周伯通两个配在一起，才有当时旧版本的时候的减伤毒称霸当时陆版的那个试炼之地这样子。好，这是我们洪七公。但是哦，之后那个什么，那个张三丰出来之后，洪七那个减伤毒可能就比较示威一点这样子。好，再来是那个啊，绝远先讲哈，一起讲。绝远也是，绝远的话基本上是倚天的关键，你只要走倚天，一定离不开绝远。因为基本上那个他会增强增伤啦，然后再加斗酒身，然后他就减伤，所以基本上斗酒身跟绝远，就是如果你是走纯倚天的话，一个增加全部倚天增伤，一个增加倚天全部倚天减伤这样子。所以绝远的话，如果你是倚天流的话必用，那减那个毒队的话基本上也有倚天毒，就是毒队跟倚天混在一起，绝远的话也会把那个，因为倚天的角色真的很多啦，所以绝远其实很实用，倚天的角色真的是非常的多。像比如说随便看我们常用的角色基本上都是倚天的，那个周芷若啊、小昭、赵敏、朱儿、那个张无忌这些，那还有一些其他一些那个还没出的角色基本上都是倚天的，像之前出了一系列的新角全部都是倚天的，所以倚天的角色很多，所以那个绝远的话基本上不会太差，搭配起来很好用，所以基本上它就是我们的 T2。 然后再来是我们舰队的独孤求败，独孤求败真的强，够强，我那个前几天打镖局的时候，真的是被他打到反了。他那个连打九段吼，那真的不是盖的。我基本上打一只死一只，然后真的是颇痛。那个以舰队的那个主力来说，所以独孤求败他把他放在 T2 这样。但如果除了舰队之外，基本上用不太到独孤求败，你其他队伍的话很少用。现在混搭舰还蛮流行的这样子。好，再来是那个黄药师。黄药师其实一开始大家都觉得黄药师是那个他的工具人啊，都是独队工具人。但其实黄药师到后来，因为第一个是他是传功的那个嘛，专门传功用。那第二个是他的技能哈，让外伤、内伤、中毒都增加20%，这种持续伤害，这种持续伤害其实老实讲还蛮常见的。所以黄药师可以让增伤20%的话，其实真的是非常的强大。那所以之后减伤毒，慢慢转成像裘千仞跟黄药师的这种毒，或者是在转那个转一些内伤的那些队伍混伤流的时候，黄药师就是一个主力了。所以他有把下面讲的那个混伤流放进去，就是我们的混伤，他可以增伤20%这样子。然后他的一些风穴啊，其实还蛮好用的。风穴就是触那个目标触发技能无法施展，而且无法被格挡跟那个闪避这样子，所以基本上就是让人家可能一些被动技能没办法使用。风穴这个效果，台版目前好像还不流行，到陆版一些那个一些角色会施展一些那个的时候，其实好像还蛮实用的这样子。
所以他把黄药师放在 T2， 可能是可以搭配内伤队，然后也可以搭配毒队这样子，所以他把他那个拉到我们的 T2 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那个伊藤大师啊，没话讲，伊藤大师萌啊，脸地看那个看脸吃饭的伊藤大师在哪里啊？伊藤大师啊，对，气的伊藤大师，我真的虽然说我在标题很少能看到练用他，但是我看那个一些大陆版大佬们，其实一玩伊藤大师玩的蛮开心的。伊藤大师其实他打倚天增加50%就不用讲，痛到一个翻，然后内伤队他是内伤队的主力关键，因为他是那个总内伤，然后打全体内伤又痛，基本上再来他可以复活，他可以那个死亡之后再复活啊，看你的脸，如果你的脸好的话，50%几率可以一直复活，复活三次，所以他是一个非常恶心的那个家伙。那伊藤大师有天地同兽队嘛，然后也有以他为主的那个内伤队，所以搭配黄药师那个凑起来，而且有些人把他外挂在毒队里面这样子，还蛮好玩的这样。他伊藤大师、欧阳锋这三支凑一起这样子。好，这就是我们 T2 角 T2 按错了 T2 角，然后之后的 T3 角就比较 T4 T5 其实大概就不用那个啊， T3 角大概讲一下，有范瑶，有王重阳，然后有上官剑南，上官剑南台版还没放。那王重阳其实可能他把他放在 T3 可能也是比较难搭配吧，那范瑶基本上也是舰队的那个嘛，所以舰队慢慢的就因为这早期舰队是最强的，那目前很多流派开始之后舰队的那个新角比较少，所以舰队的比较四维一点，他可能要混搭，就变成要混搭长队，变成长舰队，或者是长舰气队这种，你可能要加合足道，所以那个外挂一些其他角色，所以舰队就变得不是那么的纯舰队这样子，可能要等之后看有没有再新加一些舰队的新角色，那可能舰队又会崛起这样子，因为这次增加之前增加都是那个马技跟气的嘛，然后之后又增加长的。那舰队跟力的都比较少一点，力的还有，那舰队都比较少一点，所以舰队的话比较四维。然后再来是郭靖啊，达摩其实真的很强，达摩上次被打达摩贵那个达摩的那个队伍过，真的是非常的痛。那但是他不稳啊，重点是他不稳，他是那个嘛目标随机挑的嘛，他不是像愚人州或那种一样，他们是打固定那种攻击力高啊或是血最少的，他是随机挑的。随机跳的话就很尴尬了，这种就看很那个很麻烦了。那可能是他不稳定，但是他不一定不强这样。然后再是郭靖，基本上也是一个长舰队的一个先手控制的一个角色，但是控制完之后可能就没他的事情这样子。然后再来是丘处机，所以你看他舰都把一些舰队的主力除了独孤求败放到 T2 之外，其实舰队大概都在 T3 了。然后再来是马玉。马玉其实很好用，其实我有练马玉，其实马玉当一个补士，二队补士来说，其实还是蛮好用的。然后再公孙绿萼，公孙绿萼可能就是被那个谁，被那个我们的那个控怒流带起来，被郭襄带起来的。要不然公孙绿萼在早期旧版本根本就是 T6 去了吧？跟你可能不知道这个角色是传奇角这样子。然后再是灭绝，其实你看舰队这几支除了独孤求败之外，前面这六支全部都是放到 T3 去的。就是舰队可能比较四维一点，到时候等舰队有新角色，他哪天如果出个风清扬，我都觉得应该不错。只是他看没办法，笑傲江湖跟那个天龙八部一起那个版权，看他们谈一谈这样子。然后在杨顶天，我们的顶天哥大概就是传功用了。其实那个顶天哥基本上好像没有把他当成一个主力啊。早期的话，有人把他那个当倚天队在玩，但是好像强度没有到很高，所以他那个。然后再是黄蓉其实老实讲。因为厨值就有送嘛，所以心数会比较高，所以有些人把黄蓉练得蛮高兴的这样子，因为厨值然后就可以送，所以一般很常看到六火的黄蓉，其实黄蓉还不错，能石化能控制的角色其实都还不错，所以他把它放在 T3 这样子。然后裘千仞，其实老实讲裘千仞这次台服开了之后，我可能还是走那个这次的那个等一下会介绍我们新强势的新的队伍这样子。那裘千仞的话把它放在 T3， 然后还有金轮法王。金轮法王上次介绍过了，就是没有人练的金轮法王，那基本上不用练他了 ,T3 的嘿。然后再来是那个宋远桥，哇靠，宋远桥。我还真不知道宋远桥。宋远桥我连等级都没有加吧，宋远桥很奇怪、欸、宋远桥是哪个那个角色我都忘了。这个那个记的。基本上宋远桥我真的没有研究过他技能，我们来看一下好了。他放在 T3 哦，真的是很。血量低于50%的时候增加自己格挡，哇他有加格挡哦。诶、欸、虎爪绝户那个绝食手他也会哦。他跟那个鱼儿哥都会，那对哦，都抓后排去了，然后降低护甲，那跟那个鱼儿哥就是不一样，鱼儿哥的强多了。然后武当九阳功增加自己的格挡，所以他走格挡系列，他跟那个杨过一样，那些可能杨过比较强，
养过格挡还会回血啊、格挡的时候增加自己攻击，普攻的时候触发。兽眼桥好像真的没有人在用吧？可能他的格挡效益可能还不如用杨过练这样子。好，他把换七三，有兴趣的可以试试看。我也不知道兽眼桥没练过，而且史诗角基本上也很难往上爬，史诗角的那个升板的那个数值太低了这样子。然后 T 4的话就是杨逍、梅超风、成全风，我一直觉得这三只照理说应该也要 T 3呢、啊，这三只很常用哎、欸，尤其是梅超风。梅超风在我们二队，我都把它当头头在用了。他的那个石化真好用，他跟陈玄风两个人配起来石化真好用。他又是小献祭的一个主流，只是可能史诗角真的比不上传奇跟那个神话了。以满砖满火来说，他们的身板都太软了，然后杨逍也是身板都太软，史诗角都太软了，所以他至少还把它放在 T 4这样子。然后紫山龙王啊，然后潇湘子啊，英姑啊，李莫愁其实很好玩。李莫愁那个混乱，其实那个魅惑其实真的还不错。然后以克西啊、朱儿这些，朱儿早期会用，这位置放掉。T 5的话就陆晨风啊、曲林风啊、杨康啊、什么公孙子啊、尼摩星啊、金毛狮龙这些，大概都不会用到这样子。好，这个就是角色的部分，那个 T 0到 T 5，大概基本上 T 4的话，有些角色还有用了。其实我是觉得，虽然说他们是史诗，但是在 T 4其实。但是可能是到后大后期啦，前期的话其实梅超风、杨逍、陈玄风这几只都还是很好用，这三只真的很实用。以史诗来说又好养，你那个去帮派用帮派积分去买就那个就可以凑齐了这样子。好，这是我们的那个队伍的部分，那来讲一下我们的那个角色部分啦，我们要讲一下队伍的部分。队伍的部分，他把 T 零角放两个队伍，一个是我们这次因为两个人的加入而有了一个新进的那个掌队。基本上就是加于连州跟我们的张三丰，就是加了两个掌队嘛。那他说一波流的话，基本上就是何竹道、小龙女、郭襄、林朝英，然后再加于连州。那大老师没有实测过，他是这样写啊。看起来为什么不知道掌队会要加郭襄跟小龙女是为什么？可能到比较高端了之后，可能控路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依据。可能伤害啊、防御都不是重点，让人家打不出技能，反倒是一个重要的指标吧，所以小龙女跟郭襄他把他绑在一起。那何竹道可以增伤嘛？于连州专门点杀后排，林朝英也是专杀后排，所以他这个那个掌队的基本上就是可能以于连州为主这样子，然后想办法点一支，然后击杀或是50%机遇之后再攻击一次这样。那常规的话就是换成张三丰，然后一样小龙女、郭襄、于连州跟周伯通那样，可能就是不追求于连州的最大输出，因为他不加何竹道了。他就是加张三丰这样子。好，这是我们的掌队。那个大我们是这样，那没有还目前好像没有实测吧，他还没有一个实测影片，到时候再看看强度这样子。好，再来我新崛起的独队，这个独队我真的觉得非常有趣，我真的很想要撑到张三丰这样子。来，天竺、赵敏、欧阳锋、周伯通跟张三丰这五支，基本上前四支只要你是玩独队，基本上大概都会练。那之前有讲过，之后我就讲独队的分支，减伤毒、倚天毒，还有那个暴力毒这三个，然后再加一个我们这个新崛起的流派独队，然后总共有四个分支这样子。那张三丰目前还没出来，所以台服目前还没有那个前四独队基本上两个必备，欧阳锋跟赵敏必备，周伯通基本上也必备。独队不带补师的话，基本上很难玩，所以基本上独队不管你是哪个流派。赵敏、欧阳锋、周伯通这三个必备，你大概只有两个位置可以换人。那天竺的话，基本上也必备，因为被动那个晕眩，然后上盾，然后被动还要加护甲，然后还有回血这些。啊，周伯通，啊，张三丰基本上就是那个嘛，延迟伤害，然后打那个给他打回去，然后上次大佬们有打过一次，打5000万去了，所以张三丰，而且是打全体，所以这个角色真的非常的强力。他算是防御反击流啦，他而且他不吃速度哦，他被人家打就可以了，他不需要跟你抢先手这样，所以独队基本上我们也不用抢先手，我们对速度的那个要求也不太高，而且不太走控制了，基本上就是靠天竺圣的被动晕这样子，所以他的这个流派是比较暴力的一种新式的独队这样子。好，再来是我们 T1 的那个摇龙空怒流，之前有介绍过我们的配对篇，摇龙空怒流大概就是摇龙配再加郭襄。然后看你要不要加公孙绿二，不加的话就是周伯通，然后再加一个输出手或是控制脚这样子。然后混伤队他就是写混伤，他没有写比较详细混伤队的。那一般可能是伊藤大师配上我们的那个黄药师，
或者是那个只要是有内伤再加那个外伤啊，或是一些毒伤的角色都可以凑在一起。然后一般都说伊藤大师比较多啊，伊藤大师真的在配黄药师其实真的蛮有趣的。然后再来双爪，双爪队就是皇上配我们的周芷若嘛，没话说，够强。那他把他放在 T2 可能是因为周伯通跟那个有出了，一般当初双爪队是超越我们的那个减伤毒这样子。然后再来是我们献祭，献祭的话到后期小献祭的效益会越来越低，那有人走大献祭了，大献祭基本上就是强，但是前提是麻烦，因为你要搞到林草英，献祭流没有林草英的话强度会差很多啊，强林草英又是 V12 的课长专属的嘛，所以就没办法了。那个混搭剑，舰队的话目前比较失落一点，因为没有新角色啊，舰队纯舰队又开始比较少，所以要混搭一些我们的长队控制，像比如说那个郭靖，或者是看那个合足道也可以加气的合足道。那舰队基本上因为技气有加速度嘛，舰队的速度又比较薄弱一点，因为他没有加，他没有办法吃到龙椅，所以开始走一些混搭舰。那之后看看舰队有没有新角色，他可能会增强这样子。OK， 参考一下，这是我们的那个大佬们的他自己的想法是这样子。那之后我的毒队可能减伤毒，然后那个什么倚天毒，然后暴力毒跟我们的新派的毒队，大概找一个方向来练这样子。先把赵敏跟欧阳锋，赵敏跟欧阳锋先练好，周伯通锤一点那个赵牧令，然后等他来的时候再招。剩下天竺白就有练了，那之后就等看是要中山峰还是要洪七公。还是要求先认这样子，之后再找一个神话角专练这样就可以了。好，大概是这样，我们这一次的大佬们的一个那个一个分享，他的一个队伍的一个强度分析表啊，不一定正确，那也没有经过实测，只是他的一些观念跟经验这样子啊，给大家做参考。可能有些人比较那个吧，有些角色可能比较不以为然，可能像我就觉得张无忌在 T1 真的是比较感觉太高了一点，我是觉得。有些 T3 角啊，或者是 T2 角，有些真的可以往上移一点，然后有一些可以往下那个，像比如说黄药师，我觉得放 T2 的感觉就比较那个，因为黄药师感觉真的比较少人在用，那但是他放 T2 感觉他的实用性好像还没有，比如说像那个 T3 角的，比如说黄达摩啊、黄蓉啊这些有自己的，还有自己的流派来说来的那个，但是他把它放在 T3 跟 T2 这样子，好，没关系，当参考用就可以了。好，那今天没数，喜欢的话欢迎支持一下，我是轩劳，感谢收看，下次有缘再见。